拇指姑娘3，沼泽里的蟾蜍母子。蟾蜍太太住在一个又臭又脏的沼泽地里，她把拇指姑娘带到了附近小溪里的睡莲叶子上面。这就是你的新家，蟾蜍太太说。我不喜欢这里，拇指姑娘说。那也没有办法，蟾蜍太太说。你哪里也不能去。说完，蟾蜍太太消失在了黑暗中。拇指姑娘很害怕，她周围都是水，没有路可以逃走。我想妈妈，她小声地说，然后哭着睡着了。第二天早上，蟾蜍太太起得很早，她叫醒了自己的儿子。克罗克，我们去见你的新娘吧，她兴奋地说。你要好好表现。克罗克慢慢地眨了眨眼睛。好的，妈妈。拇指姑娘刚刚醒来。真是一个可怕的梦，她说。她睁开眼睛，两只蟾蜍正盯着她看。拇指姑娘也盯着他们看。克罗克比他的妈妈还要大。原来我不是在做梦，拇指姑娘伤心地说。这是克罗克，你未来的丈夫。蟾蜍太太对她说。她很漂亮，妈妈。克罗克说。突然，他的眼睛动了一下，一只小苍蝇飞了过去。克罗克快速伸出黏黏的舌头，吃掉了那只苍蝇。真恶心，拇指姑娘说。现在你们互相了解了解对方，蟾蜍太太说。我去准备你们的婚礼。她跳着离开了。请带我回家，拇指姑娘恳求道。克罗克摇了摇头。妈妈会生气的，你不能惹妈妈生气。但是我不想和你结婚，拇指姑娘说。克罗克大声地打了个嗝。这让拇指姑娘更加讨厌他了。我会做一个很好的丈夫的，我可以抓住所有的虫子。他自夸道。你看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只美丽的蝴蝶飞过。快看我！克罗克跳进了水里，水花溅到了拇指姑娘身上。他从一个叶子上跳到另一个叶子上，追赶那只蝴蝶。拇指姑娘忍不住了。克罗克，她大声叫道。放走那只蝴蝶，你这个一强欺弱的坏蛋。克罗克停了下来，然后大哭起来。我要告诉妈妈。他大叫着跳走了。拇指姑娘看到那只蝴蝶安全地飞走了。我也要逃走，她大声说。也许我们可以帮你。一个声音说。谁在说话？拇指姑娘看了看周围，她什么都没看到。我在下面。那个声音说。
拇指姑娘往水下看，她看到了一群鱼，其中一只正在看着她。克罗克觉得吓唬别人很有意思。那只鱼说。我看也是。拇指姑娘说。别担心，那条鱼说。我们会帮你逃走的。